一个人的中秋假期生活到底有多爽？终于回到我的小家啦！开灯，小杜，我在，我回来啦！欢迎回家。有没有很累呢？要注意劳逸结合哦。打开客厅的电动窗帘，还有窗户也打开，给我的房间通通风。难得的好天气，洗个手。想当初我住进来的时候，只需要找个水电师傅接水电就好了，其他都不用我自己买的。今年收到的月饼真多呀，这个好看，吃这个，拿一个来吃，哇！